我们今天要讨论的人是赖清德。请问一下赖清德是谁呀？你知道这是我们要讲这个原因，因为大部分的民众就是这个样子，他们可能都是翻看你是认真的吗？你现在是认真的？怎样？他很有名吗？他蛮有名，你知道你不知道赖清德哪个党派？你知道吗？我就不知道他是谁啊。赖清德是民进党的，然后他其实他当过副总统。你说之前吗？他其实现在也还是副总统。而且他副总统啊。我们有副总统，我们有副总统，我们有副总统。不好意思，我不是台湾人嘛。而且他当过民进党的党主席。他当过民进党党主席，他现在就是民进党党主席。失敬。我们非常感谢，有人告诉我们这一集非常有必要录。有意义。欢迎各位回到社编543，我们是社会边缘人会543一些社会上、国际上以及外太空上所发生的事情。开始哦，刚刚我没看到小编的手就开始了，是不是？好，开始。因为他的红点已经亮很久了。好，了解。好，台湾是一个一直 always 都会有选举的地方。always 没有，其实，在我们以前，爸妈是不用投票的，好不好？他们没办法投票。对啊，所以不是 always。所以民主是很珍贵的，各位，好不好？很珍贵，请珍惜它。差不多快要毁在我们手上，差不多。快！好，那我们要讲这样开头，大家应该就知道我们要讲的就是最近台湾又开始进入到一个选举年的状态，每年都在进入吧，每年都在进入不同的选举，对，总会休息个1-2年啦，休息个几个月而已吧，就选上那一段时间再休息吧。好，可能我们怕有民众不知道，让大家知道一下，我们明年要投总统咯。今年是2023，今年2023，明年是2024。2024的时候，我们要选的是总统，只选总统吗？总统有什么9合1、12合1、36合1？没有这种东西，没有到36合1。你以为玩卡带式的游戏？所以明年卡带式游戏要过40岁才会知道这个东西吧？好怀旧。对，好，简单来说，我们就是要做这个总统大选，应该还有地方立委的选举啦，应该还有地方立委的选举。对，那么总统大选呢，目前已经开始如火如荼的进入了前置作业。各党派呢就是非常的热烈跟。我们有积极吗？好像也没有很积极的感觉。就明年大家没有很想当总统。就是明年没有人特别想当总统，就是大家有一种就是大家在选班长，大家都没有要当，大家在那边暧昧啦，谦虚啦，鼓掌的，鼓掌通过，我们跟对面很像咯。鼓掌通过。好，目前来讲的话，台湾的3大党派就是我天啊，他们已经可以变成第3大党派了，他们应该很开心。国民新党嘛，对不对？第3个是新党，我知道你要讲第3个新党。你的年纪有点久了。新党嘛，对不对？宋楚瑜先生是宋楚瑜吗？宋楚瑜先生，对。宋楚瑜要不要再跳出来选一次？你不要折磨他老人家，他都70多岁了。他不来选总统，他还可以干嘛？他还有什么事情？冷静，他会出来选，他好像也要出来选，但是我们现在也还没看到他的。新党加油啊！好，目前来讲，对，亲民党啦。更惨！哇塞，对不起，我都忘了有这个党派的名字，sorry。目前来讲，3个比较有大家台湾3本柱啊，大家比较有在注意，觉得应该会推出人选的3大党派。第一个呢就是民进党，第二个就是不会放手的啦。民进党对台湾的那一种扒着台湾不放，民进党扒着台湾民众的大腿。现在又是所谓的执政党，对，所以他们一定会派出人来争取他们的这个连任执政。那当然就是国民党。第二个国民党现在是加油好不好？在野党，然后已经是号称的最大在野党，我看这个也是很危险了。最大在野党，好加油！他们也想要推出一个人选，应该的，他们一定会要推出啊，对，就是他们就会推谁？推习近平吧，或者是李强之类啊，李克强好了，李克强现在卸任嘛？李克强现在卸任，要不要考虑一下？就是我们的马先生。好，我们不要再制造一些假讯息。好，然后这个是他们想要重返执政嘛？那再来就是一直想要争取首波执政的民众党，白色力量。那当然，其他还有一些其他的党派，时代力量，包含到时代力量啦，时代小力量，时代很微小分裂的力量，奈米力量，时代力量。好了，不用再延伸了。然后还有就是刚才我们所说的这个亲民党，不知道会不会出来，也不知道还有没有在运作。
有了，他一定要有在运作啊，然后可能有党工要养可能还有一些无党籍的、无党派的，可能也会就出来这个争取总统的选举。这很重要，这是所有键盘侠、所有网军能够存活，就在这一刻了，好不好？就像我们说的，上一次台北市市长选举其实有12位候选人，我们先来看台北现在总统选举到底有多少人？对，没错，有钱都可以参加。在公海上，只要花得起6000万，谁都可以来搭。对，没错，没错。好，那我们今天现在来讨论，现在是大概3月底，将近到4月，我们录制的时间。那我们现在来聊一聊的事情是说，这个前置作业目前各党派的期程到什么位置了？我们今天录制的时间是3月底，那么目前来讲，3大正式的主流党派，我刚才讲主流帮派 ，Oh my god， 主流也是一种帮派了。对，我不然讲出我的心声了。他们就是帮派。对，3大主流的这些党派呢，目前来讲，民进党大概是已经算是就是确定了人马确定了，对，已经很清楚了。基本上应该就是赖先生会代表民进党出来。不能讲他全名吗？有那么害怕？就像不能讲佛地魔一样。不是，我讲赖先生，感觉好像跟我自己有点关系嘛。你要选是不是？没有啦。赖清德先生目前来讲，应该就已经是民进党会推出的候选人，这基本上不太可能会有，不可能动了啦。对，不太可能会有动。那目前只是在讨论，他已经那么努力了，你看上次他跟小英杀的乱七八糟，他那个时候4年前就已经想要哈。对。那目前来讲的话，就是希望由他来担任这个蛮清楚的啦。这个总统的候选人。那大家现在开始讨论比较多是副手。不过副手就很妙了，我们真的要搞清楚副总统他出来的功能到底是什么。对，比如说像有些台湾的民众可能也不太知道，原来我们有副总统这个职位。没错，对，我们有的我们其实是有的。那我们现在就提名我们的赖长跟赖清德双赖对决。谢谢大家，谢谢。对，我觉得你非常适合当赖清德。如果之后这样的话，就有些时候赖清德要拍广告，他没事。他很忙，他没空的时候，你负责拉背。可以，你跟他身高差不多，可以了。没有我们长得应该没有那么像，没有像。那么副总统其实 OK， 我觉得 Alan 讲了一个很棒的事情，就是副总统到底是用来干什么用的？没错，其实如果一般的公务员在跑公务流程的时候，他们其实应该都知道，其实我们不是所有的文件都会经过主管。没错。也就是说，毕竟不是所有的文件都会经过总统，有一些东西它的核定主观其实就到副总统，没错，副总统就可以决定了，不然总统要顾虑的事太多了，对，太多了。所以，可是问题是，当今天对人民宣讲啦，或者是说出席一些重要场合，基本上那就是总统的统一窗口啦，对，都是总统的职务，统一窗口。那么有一些相关的相关的行政事务，其实到副总统决定就可以了，因为副总统会跟总统回报，没错。所以其实像市长，像大家如果有兴趣了解的话，其实在我们的行政体系里面，市长辖下其实是会有多个副市长的。没错，多个哦。对，你以台北市长来讲就好了，台北市长之前有到4个副市长，有到4个副市长，高雄市也有。特别是当那个市长没什么能力的时候，那副长就会更多。对，没错，他就会找一些比较有能力的副市长来帮忙。没错，这很重要。好，所以其实副总统相对来讲，他有时候也会代表出席，比如说假设你总统在出访。那么如果有国家的外宾来的时候，那就是副总统。不过我现在讲一个现实面，其实台湾人对于副总统的概念很简单，或者是政党对于副总统概念很简单，就是譬如说，假设现在是赖清德他是总统，对，然后应该说他要选总统，对，那他找的副手其实除了行政之外，他要找一个副手是可以吃到他吃不到那些票形象，没错，对，所以其实大部分副总统其实就是打另外一个，就很像偶像团体，假设这有3个。有些人就是负责年轻美眉，有些负责熟女有些负责什么，就是每个人不一样。男生们也要处理是不是？好，可以，也有些负责男生，对。所以既然赖清德形象是这个样子，那我们就他的副手就要找一个可以吃到其他票源。没错，所以目前来讲，民进党就有在讨论。那么我个人认为，你自己要讲了，好，对什么自己要讲。我个人认为呼声最高的就是我，你以为我要讲这个是不是？对啊，你不知道要讲什么？我个人认为呼声最高的应该会是郑丽君。对，就是之前的文化部部长。对，我如果老实来讲，因为赖清德一直有一个很强烈的，就他的很强烈的父权思想，就他比较强势啦，对不对？他比较强硬，我觉得是不是父权有待商讨。但是超级父权的好不好？但他很强硬。赖清德他之前就一直有讲，他是一个务实的台独工作者，其实很清楚，而且非常的强势，就是他的那个
定位很清楚，台独棒棒，coming soon，噔噔噔噔，2024棒。美军赞助，当当当当。我终于知道为什么你会说他要去拍广告，你都帮他电影 slogan 没错，然后空军1号，Air Force One 嘛，对，好，所以基本上他的形象是蛮强势，而且蛮强硬的。对，所以如果他的所以你看，国民党如果推出李克强，哎呦，这个打起来很精彩哦。我好想投票哦！我比较想先看到李克强的入党仪式啦。不要，我们就不用让你入党，我们已经由一个东西过去了。我们荣誉征召啦，荣誉征召啦。对啊，你不是说我们是你们的国土吗？你来选啊！这样郭先生会来选。来，这个我们等一下再跨这个领域。好，所以如果假设我认为郑丽君如果同意的话，我认为啦，民进党就 OK。民进党赖清德，我说的 OK 是他的基本牌面形象就很 OK 了，对，好不好？那么赖清德搭配，如果李克强来，我真的会考虑。李克强来那就是另外一个战争了，很难讲对。哎呦，那所以目前来讲，想一下哦，目前来讲，民进党还有另外一位也想要出来选这个副总统的。就是也有呼声啦，但我个人是觉得郑丽君比较。那另外一个是谁？另外一个我忘记了，我靠，你都忘记了，那我们就跳吧，这个党就不要讨论了。对，好，因为其实讨论民进党没什么好讨论，因为他们应该就是现在最扑朔迷离的就是会不会他们没有对手？这个是一个非常应该是不会，因为最近很多麦克风是会推到台中那边去，对不对？但他们有可能推出来的对手基本上等于没有对手，也有这个可能性。不会啦，拜托。另外一个地方派系多强啊！基本上来讲呢，就是我们现在讲就是国民党。对啊，国民党目前要推出来的候选人呢，就不知道是谁。因为譬如说实话，目前对我来讲，新北民众对于假设侯友宜去，应该新北民众是 OK 的啦。其实我觉得这件事情啊，真的是东风已过，真的是可惜，因为我觉得侯友宜的形象也好，民众支持度其实都 OK，但是什么？歹戏拖棚。拖太久了。你是说如果他今年就选总统就可以，不要拖到2024？你冷静，今年他就自己先说，那不然就今年吧，就我当总统好了。对，好不好？因为我的黄道吉日差不多在这个时候。对，我明年当就晚了，我流年不好，明年交给李克强，今年我来当。没有要讨论李克强，还是没有好。因为呢，在他这个应该说当时他的呼声最高、民意支持度最高的时候。他当选了这个新北市市长连任的时候，其实就有问他有没有意愿，然后他就说他就是有顾虑，因为当年韩国瑜事件的效益，他有顾虑，怕这个落跑，所以他就不愿意表态。当然，可是实际上来讲，蓝营都这样，都不喜欢表态。你国民党的整个渣男，我们当初好像也是说蒋万安的选举形象是渣男，因为当初他的呼声最高的时候，其实他就说：“你有没有这个意愿？你要不要做一定程度的表态？”没错，他就一直不说。然后呢，他的呼声又最高，然后对他有点错过那个时局，所以导致现在新北市你说的对，新北市的民众其实对于他离开这件事情，目前还没有太大的反应出来。可是如果真的离开之后，会不会有不知道？但他的状况跟韩国瑜是不一样的，当然不一样啊！韩国瑜是过去的第一个4年还没做完就走了，没错啊。那侯友宜他是处在一个连任的状态，而且他做的不错嘛，他其实做的不错，他把那个新北夜战城弄得更久更长，也没人家不止这样的政绩，好不好？真的很久我的妈呀！对，所以当你这样的情况的时候，会导致其他的蓝营，就我不是新北市市民，但我是其他蓝营支持者，我会对于你这样的态度，我会不舒服。但是你们蓝营还有什么东西可以拍？现在又剩那个台中的吧，对不对？侯友，你这样讲，那你是把朱先生放在哪里？朱什么？立伦？我真的觉得他出来不是什么好下场哦。是这样讲没有错，但国民党历年来也有一个不成文的惯例，就是党主席会出来选。让我帮大家回忆一下，他之前在辩论会的时候，他讲的东西就是一个超级烂的不粘锅的家伙。然后两边大家都会说你们都说得很不错，但是我个人有一些的看法。对，所以可是问题是他不管怎么样，他是现任的这个叫什么党主席，就是国民党有史以来做的都蛮烂的一个党主席，马英九更烂。你看马英九之前连战之前出来选总统的时候都是什么？
党魁身份出来竞选嘛，所以其实为什么当初在选国民党像江启臣，天啊，这个名字已经消失好久了。江启臣，我觉得到现在都还在听的人，一定一直在 Google 这些人是谁，一定都在 Google。就是江启臣那时候为什么那么想要去抢党主席，其实也就是为了这件事情。好，那我们现在讲朱立伦是党主席，所以朱立伦出来代表国民党选总统的问题。说真的，如果老朱你出来，我是不会投你的。你先想一想，你是拿不到我这一票的哦。因为你要投李克强嘛。对。好想投给他，好想在台湾盖下那个，你知道像谱一样盖在他头上，好想哦。对，所以目前来讲，国民党光是他们自己党派内部，一个是朱立伦，一个是侯友宜，别忘了还有另外2个外援军要进来，谁？一个叫韩国瑜，一个叫郭台铭。郭台铭大家都知道嘛，去年他也选过。你现在讲的这个，韩国瑜已经上外援军了，他已经不算在国民党里面了，因为他基本上他已经淡出一段时间了。虽然今年去年大概年底的时候，他就已经开始有在热身暖车。对，那现在呢？可是他目前的声势还没有，就是说，为了中华民国，我不惜粉身碎骨。他目前是还没有这个声势出来。我真的不惜要求你粉身碎骨，你话好好讲，该做的有做到就好了。对，所以挺韩国瑜的这批人，在脸书上面还是蛮多人的。他们已经写了请愿书了，对，很壮大，已经写了请愿书，而且送交韩国瑜的办事处。没错，已经写了请愿书了。所以说实话，韩国瑜如果不选总统，我也不知道你要干嘛。你可能到最后就会跟宋楚瑜一样，好不好？真的。就只有民意基础。你冷静，不是吗？我很冷静啊。不是，他现在都走到这个部分，他回去当什么？当里长吗？不可能嘛。他好像之前有想要选立委不分区之类的。对啊。whatever。那所以韩国瑜目前呢，他也有一个声势。这样讲好，我用韩国瑜跟你换李克强，好不好？我们做一个。你说韩国瑜跟我换李克强的意思是什么？就我们把韩国瑜两边交换，两边交换。你说韩国瑜去那边当随便爱当什么国务院或什么，你开心就好。我们来换。我觉得韩国瑜应该不会同意这个职位交换。你要粉身碎骨啊！韩国瑜说他要粉身碎骨，给他一个是为了中华民国，他是为了中华民国。好，先冷静。所以目前来讲的话，就是朱立伦，朱立伦跟这个，我怎么这样讲？朱立伦跟这个侯友宜，然后还有外援军韩国瑜跟郭台铭。郭台铭，我真的不好意思，我觉得郭董你很棒，在企业形象上面。对。但是可能这不是出自你本意，可能真的不是。我就是被假新闻或假讯息养大的小朋友，所以我就觉得你每次要出来就想说是那个阿嬷啊，或是谁叫你出来？你都几岁的男人了，你都已经那个老婆那么正，可是你不能这样讲，你每次都交给阿嬷，阿嬷是怎样？阿嬷已经养你养这么大，她还要负这个责任。可是如果真的郭台铭出来的话，我觉得。重点应该就在于是国民党的副手就会很重要对，国民党的副手就很重要。那么，如果郭台铭出来，然后跟朱立伦搭，好像这画面蛮漂亮的。这个问题呢，国民党本身也有想过，但是朱立伦似乎也没有想要当副手的意思。但是如果阿嬷说你去当他的副手。那他就会当。你说的是妈祖是不是？就是在台湾最有力量、最有声望的，就是阿嬷。不管是他住在淡水，还是住在嘉义，随便。对，他住在哪里都不重要。总之就是那个阿嬷很奇怪，永远肉收不到这个阿嬷，永远。好，朱立伦、侯友宜都说不愿意当副手。那么目前来讲，国民党好像最强的副手人选就是卢秀燕。虽然会先选副总统。我们先决定副总统了，总统等到副总统当选之后，副总统再去找，好不好？然后呢，就很像已经怀孕了，但是等到小孩子出生再去找爸爸。然后呢，多元成家接散。然后呢，卢秀燕也说啊，我没有想要参与这次这个总统大选的这个任何的主要的职位。这个时候又要请到阿嬷了，还是卢秀燕要找阿公？这个时候有趣的事情是民众的民意又很努力，想要推他出来当总统，就候选人，他连副总统都不想当了，你还推他出来当总统？很难讲。有些人就是我们要当副总统，但是如果总统，那我考虑一下，我就觉得蛮适合的。我这个人，对，好。所以呢，现在台面上，国民党台面上好精彩哦，很多旗子可以用。对，还有李克强可以用，还有李克强。对，你们有李克强的抖音账号吗？跟他联络一下。
刷他一排火箭叫他过来，麻烦我们微博跟微信联系他一下，就直播他一下。所以国民党现在呢，这些人都有声量，但是呢，人人有机会，个个没把握。但呼声最高的就是侯友宜跟朱立伦，目前来讲最高的。但旁边还有一些在点兵点将的，包含到郭台铭、韩国瑜跟我应该把卢秀燕先讲，因为卢秀燕可能如果我觉得卢秀燕机会最大，真的最大。对，可是她的形象很好，而且她现在正好是在那叫什么？那个上升期，对啊，他在风头上他其实上升期，熊仔的风头上好听哦，拼券在，可以来找我们业配哦。对，那而且卢秀燕的状况跟侯友宜很像，她也是连任的，对啊，所以她如果走的话，即便还是会有个落跑的声音，不会啊，他就说我们就把总统府带到台中歌剧院，帅不帅，赞不赞，好不好？我告诉你，台中市政府之漂亮，那周围那个占地、那空间，在那边滑板、骑脚踏车都不会很爽。你先冷静。好，所以基本上这个情况来讲，我的确觉得卢秀燕如果成为副手，是一个最漂亮的国民党的一个最好的安插。如果她变成副手的话，你还是要她当副手，你这个父权主义。因为他如果当总统的话，我还真想不到有什么很强的副手可以出现。李克强啊。好，那么现在来讲，如果说以第三个党派的，我们还是要先问一下李克强意愿吧。好，交给你去赖他，因为他最近不是很闲吗？麻烦你下一集的时候，我先说，台湾就是需要一个会搞经济的，李克强会搞经济。你下一集的时候，李克强只是扎实的报告了经济，他没有会搞经济。好，我们时间差不多，我们赶快讲第三个。民众党还活着吗？民众党还活着啊，他就只能靠柯文哲了。是，只能靠柯文哲。我们也没什么讨论，他一定要就是柯文哲出来选，不然找谁？你不要这样讲，那个谁蔡壁如也是有人考虑让他出来选总统哦。我好想拍一下你现在这个反应哦，可不可以麻烦拍一张照片，然后放在粉丝专页，谢谢。看，真的是没人了，那个党。的确，整个民众党啊，那个上次台北市长没选上，那个把他叫出来啊。民众党台北市长没选上，对啊，不是啊，他那时候是代表无党，对不对？对，把他弄回来嘛。你说唱歌那个吗？唱什么？就在那个政见发表会上唱歌那个啊？不是啦，民众党谁叫什么名字？对啊，柯文哲的副手啊，当了8年的副市长的啊。黄珊珊，黄珊珊啊，对，黄珊那么厉害，不把她找出来？开玩笑，台湾的女生真的很酷。我觉得这个想法好像是一个民众党可以考虑的事情哦。就是啊，你看他们2个最强战力，如果你现在不推，说实话，民众党你要推谁？而且如果他们不带头去打，他们最能够拉票就是这2个。但是因为他们没有其他战将，但是因为柯文哲自己已经表明他想出来选，你看他的整个的形式，那就是他出来选，然后黄珊珊副手，很合理吧？就把整个台湾搞得跟台北市一样嘛，对不对？也就是说，以后台湾就只会统一有一个吉祥物叫做熊仔，行不行？我觉得柯文哲跟黄珊珊出来打，然后国民党派李克强配谁都好，随便。然后再来我们就是很厉害了，民进党这样打下来，我觉得2024精彩。我现在认真觉得，因为我觉得认真，老柯你要不要考虑一下？就你不要配郭台铭了，因为老柯一直想要跟郭台铭合作。跟他合作干什么？你那一个要靠阿嬷的人，你去找一个要靠阿嬷的人，因为阿嬷你今嘛你都位啊，让有2个咖喱跳手。冷静。因为阿嬷出巡的时候，总统有这个使命嘛，就总统可以迎接阿嬷，所以这个是一个我们的台湾的这个国家的盛事嘛。那如果说郭台铭跟柯文哲配合的话，的确是会有个强很王炸，没错，对，很王炸。但是问题是，这2个人应该谁都不想当副手，对吧？对，我们觉得这个东西很王炸，就是你很美好，但无法执行。我美不美好我不知道，但是我先说，这听起来很美好了。对，就像我们刚刚讲的，副总统或者是总统的人选，就是要抓不同阶层的票。那正好柯文哲有一种代表白色力量，对，然后郭台铭又是商人。对，不管他们2个谁，而且他可能可以拉到一点经济蓝了。对啊，是拉起来是真的不错啊。但是如果现在这个破局，那以民众党自己没有破局，他根本没有合过，真的没有合过，就是没有谈拢嘛，没有谈拢嘛。那
如果以民众党自己的力量来讲的话，黄珊珊啊，黄珊珊真的是不错，怎么可以遗忘他？不要闹了，对对对对他真的很有 guts 哎呀，黄姐、珊珊姐，我真是对不起你，我居然忘了你。对对对对对，开玩笑。如果他真的出来当副手，如果他也愿意的话，我觉得如果以柯文哲除非宋先生也要出来选，宋先生一定会出来的啊，他就是休息4年出来练一下兵嘛，暖身一下。对啊，他就是来选一个身体健康的啊。对，就我们会在工作场域会遇到这些人。那如果是这样的话，柯先生你要好好留住黄珊珊，不要让黄珊珊跑到变成去跟宋楚瑜合。我觉得黄珊珊不会笨到跑去跟宋楚瑜，知道为什么？因为那个票源真的太烂。不，但是因为如果他出来拼个声量也好，因为其实宋楚瑜对他来说有点像恩师。恩师哈，对他，但有些恩师就是一只脚已经在土里面了。就是接下来好，谢谢你没有继续讲下去，我好紧张，突然间没有啊，他去耕田，一只脚已经在土里面了。哦，对，他就是跟农民相处。是，对，所以我觉得如果我是这个柯文哲的话，我觉得跟黄珊珊搭配，好像真的是一个蛮不错的。他们合作这么久，很棒啊。对，我觉得一个蛮好的。那至于其他无党派的，我们就再看看啦。很简单，我就是支持卢秀燕跟李克强打，这个就是最王炸。那来谁正谁负？你告诉我。没关系，这样出来我就投，我就投。那卢秀燕跟别人打你就不投？卢秀燕看跟谁吧。跟谁？跟习近平。跟习近平也可以。可是不行啊，这样子中国人民会觉得习近平叛逃，这样不好，我还是要顾虑到就是这么多人的想法。好，台湾是一个就是你知道会很疯选举的一个地方，然后呢，每一年都会有不同的选举主题。今年的选举主题就是总统大选。那么目前各党派已经开始积极营营的努力的开始在安排他们的总统候选人，但目前呢，只有一个党派目前大概已经相对来说等于是确定，另外3大党派还在扑朔迷离、雾里看花。那么接下来会怎么样发展？你关心，我们也会很关注。那么下次我们再一起讨论。这边有13，我们下次再见，拜拜。